喝茶。啊，穆大夫，我们今天呢，就是聊聊天，彼此了解一下，不用太拘束。 我明白。好，那么首先，太傅，您能聊聊自己吗？尤其是您的工作，我很有兴趣了解。李大夫，您虽然称我为太傅，但我明白您心里啊，还是把我当成穆廷舟。既然如此，您又何须费心去了解一个戏文里的人物呢？我从来不去否定或试图扭转咨询对象主观认定的事实。 我只想知道他这么认定的原因，就算天下人都把您当成了穆廷舟，但是您还是坚信自己是穆太傅，这背后的原因才是我关心的。李大夫说话不绕弯子，如此甚好。那不如我们先聊聊穆廷舟。太傅为什么会想要聊穆廷舟呢？我只是一直很好奇，一个戏子为何因为一出戏。 而忘记自己是谁，这在我的世界里啊，简直闻所未闻。我想听听李大夫的看法。穆廷舟是一个感受力特别强的演员，他每演一个角色，就绝对从内心相信自己就是角色本人，所以他在成功塑造角色的同时，很可能也会毁掉了自己。那想要走出角色，有什么办法吗？ 一般来说，演员走出角色最有效的方法，就是找到自己在现实生活中的那个锚点。曾经拿过3届奥斯卡影帝的演员丹尼尔·戴·路易斯，他每演完一个角色呢，就会让自己回归到家居生活，从事他最爱做的木工，这就是他的锚点。但穆廷舟却没有这样的锚点，除了演戏，他几乎没有自己的生活。 听起来倒是令人敬佩啊！他必定颇为热爱这份职业，而这就是他的症结所在。演戏就是他生活的全部，除此以外再无其他。他把自己所有的生命都奉献给了这个事业，所以他很难走出角色。 我今天才知道，原来穆老师为了拍戏奉献了这么多，真的是让我又敬佩又心疼。公主无需心疼，每个人选择了自己的路，就应该坚定的走下去，这是他的本分。大丈夫立于天地间，就当以事业为重。可是，一个人如果只剩下事业， 放弃了所有的快乐，那不是很可怜吗？公主若心疼穆廷舟，就更不该盼他回来。为什么？依臣所见，穆廷舟也许厌倦了自己的人生，厌倦了不断在别人的故事里经历悲欢离合，他累了，需要休息，才会长久沉睡。而臣才得以在意识觉醒。既然如此， 若李大夫真将他寻回，他也必是不乐意的。公主，请。林薇，麻烦你上拿来一下好吗？干嘛？来呀，快点，快点上来嘛！哎呀，
是我大学最要好的室友，更是我最好的闺蜜。你们看，夏薇薇这么漂亮，条件这么好，可是你们能相信像这样的美女居然还是单身吗？小雅，你干什么呀？你之前不是跟我说过你遇到过不靠谱的人吗？但是你放心，薇薇，我现在就给你找个靠谱的，我说到就一定做到。你别这样，今天大家有福利了，想追求薇薇的举起你们的手让我看一看。薇薇，你看我就说嘛，你要对自己有信心。来，你要不要跟大家推销一下自己，争取一下自己的幸福？来说说说。我并不着急找对象。我懂，你这是一朝被蛇咬，不相信自己的判断力了，对不对？放心，我来帮你把关。适可而止啊。各位，明威对另一半的要求特别特别严格，一定是要这辈子对他真心实意绝不后悔的人。所以呢，觉得自己做得到的好男人们千万要把握住这次机会，赶紧向你们身边的服务生领取爱心贴纸贴在明威身上。啊，小雅，过分了啊。薇薇，你怎么这么说呢？我这可是为了你们好。男士们，贴的越多，证明你们跟明威越有缘分，大家努力。快上来！上上！你干嘛？别过来！开门！你干什么呀？再这样我报警了！干什么呀？你快放我下来，你在干什么呀？恕臣不能从命。各位，这就是我给大家今天带来最大的惊喜，邀请穆影帝到我的婚礼现场。感谢你亲自前来祝贺我，我是你的铁粉，也是明威最好的闺蜜。你这种心术不正、行径卑劣的女子，还敢称公主的闺中密友，你不配。没想到他还
是霸道总裁款呢，我路转粉了。我这都上车了，可以给我解开了吧？太傅，绑着挺难受的，这绑的真的挺难受的。哎，太傅，你给我解开嘛，求求你了，啊！哎，女戒云清闲真静，守节整齐，公主贵为千金之体，却如此轻贱，不顾清誉，着实令臣痛心不已。不是。那个，我怎么就不顾清誉，怎么就轻浮了呀？公主穿着暴露，非良家女子所为。萧照，你说句公道话，我穿着能叫暴露吗？啊！萧照是外男，公主怎可如此轻浮？萧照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，我是不是不轻浮？哪里轻浮了？你们两位都先冷静一点。公主，你先忍一忍，别着急破茧而出。咱们有什么话，到地方坐下来慢慢说，可以吗？啊，不许偷窥！干什么呀？我这开车呢。公主，你没事吧？有事。